大家好，我是远熙。昨天我老公不是说我现在拿药那个地方是一个小诊所吗？他说也没有抓方的明细，没有清单什么的，到时候万一吃出来问题了，也没法找嘛。所以他说你要是真想看中医，就去正规的三甲医院去看一下。但是在那个河南比较有名的不是那个中医第3附属医院吗？但是那边的号太难挂了，我看都没有号，所以我就想着去河南省中医院那边去挂一个号去问问。我挂的也是一个省级的知名专家，也是主任医师牛习伟。我看了他一下简介，感觉如果是调理身体干嘛的，应该还是可以的。所以呢，我就是想着，目前因为动手术的话，我是上个月才动完手术，现在身体各项机能还都没有恢复。今天我本来是说运动一下，跳刘畊宏毽子操嘛，就是每个动作只跳30下，就跳了一遍之后，我都感觉浑身出虚汗倒没事儿，我就突然之间不停的就喘不上气儿，咳嗽，还有痰那种，我就跟感冒之后那种症状一样。后来我咳了很久很久才缓过来就没事了。我现在也不敢就是剧烈的运动了。等于说还是身体机能没有恢复，毕竟上一次做那个是肺部手术嘛，所以我感觉可能关系还是挺大的。现在目前只能说先喝中药，先调理一下身体，等身体机能完全恢复了，到时候看看这个肿瘤的情况，如果能控制住的，然后先喝着中药也行。如果真的是控制不住的话，到时候还得考虑下一步免疫治疗或者怎么样。目前就是只能说先按这个方案走了。我挂的是明天8点半到9点的号，看他怎么说。如果有什么其他的，到时候明天再跟大家说一下进展。感谢大家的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